们今天要介绍玩具叫什么名字？泡泡姐妈玩具。妈妈刚买回来的哦。爸爸，主角是妹妹。螃蟹是哥哥的，那我们就直接拆开它。这个叫做泡泡解压玩具，最近幼儿园或是国小大家都在玩呢，可以直接去拆，直接拆。对，我等了好久，国小课班有人，九班允许他带玩具，有人就带一个。哦，那是超熊熊版，一堆人都在看哦。来，熊熊，哦，有声音哎，你看。哦，这个咕咕咕的声音，还真的有声音耶！哇，换对背面了。好，背面还有。这才是真的舒压。真的舒压哦，原来这才叫真的舒压哦。嗯。后面。舒压是什么时候可以用它？等你不开心的时候，很生气才能用。有感觉，很放松，很放松。哦，那个咕噜咕的声音好好玩哦。拿起来应该不就是？哎，随便搓掉，随便搓掉。我来补一下下 ，yes。我可以玩一下吗？可，那我教你玩，因为呢，我的比较多。哦。就是、没搓好就会弹上。直接压它。舒压吧。哦，有那个哒哒哒的声音。背面才是真正的舒压。所以你们现在同学都在玩这个哦。对啊，还有星，还有流星的。哇，这好可爱啊！还有一个蝴蝶，还有一个。我来帮你补。那哥哥的嘞，哎，这两个感觉完全不一样哦。嗯。你们两个可以交换看看。来，我就交换看看。来，我先把它出完，我先把它。那我也把它。这两个感觉完全不一样哎。什么意思？我不知道，我刚摸的，还是因为背面正面的关系。哎，怎么可以这样做嘞？我觉得两面都一样啊。要不然你们交换看看？不要，还没搓完。好，等妹妹，等妹妹，等。很想放心。等妹妹。其实它玩具，来交换吧。交换看看，看你们感觉不一样。真的？对不对？上面有这个东西。对不对？而且感觉不叫舒压。对，感觉完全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嗯。妹妹，你觉得哥哥的跟你一样吗？不觉得。你觉得我们才是最舒压的。不觉得。其实摸，因为我刚才有摸妹妹的，然后突然摸到哥哥的，哎，怎么完全不一样？你等哥哥用好，等哥哥用好，交换。就回来吧。哎呦，我来吧。所以这个玩具其实蛮便宜的，妈妈买回来才99块，然后可以玩很久很久的时间，因为它就是一个舒压的玩具，分享给大家，好不好？分享给大家。妞妞开始也在拍。妞妞也在拍哦。就是这个玩具啊，分享给现在很多小朋友，国小、幼儿园的，他们想要舒压都可以玩这个。啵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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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英文叫什么 ？Poppy。Poppy 哦，这么厉害。好，那跟大家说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